据说这个里面有一栋，但是我现在也没办法考证确切。原来据说是做过那个印度领事馆，驻上海的领事馆。它里面其实这个建筑后面还有很大的一个花园，它那个花园这个大的程度呢，就相当于我们那个中学的篮球场相等的面积，就是它的一个花园。里面你看草木葳蕤，对吧？我前一阵到这儿来，还碰到两个老外，他可能就住在附近的那个高层建筑上面，他可能往下看，发现这有这么好的一个别墅群，就辗转就找到这儿来，然后他很希望能够进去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我碰到这个老外好像好几次了，但是现在我这个里面其实也蛮神秘，我也不知道究竟住的是什么人。啊，尽管有些破败，但是它的风貌，对吧？它的建筑的风貌，红砖墙的，这个你看这个烧了那个壁炉的，对吧？风貌还都在，这个年代感还都在，历史的沧桑感还都在。啊，研究愚园路啊，是有一个从小爱到大爱的这样一个过程。因为我那个自小生在愚园路，长在愚园路，从小学到中学，一直到大学，一直到工作以后的一段时间，一直住在愚园路上。算起来那个前后的时间大概有30多年。但是慢慢的我觉得这个研究的意义就扩大了，我觉得是变成了一种社会公共空间的事情。徐锦江把自己成长所在的愚园路写成了一本书，这是国内第一本以马路为对象的历史研究著作。他整理了这条路上的大事记和纪念表，梳理了愚园路的空间分布，他探寻曾经发生过的历史故事，把愚园路的历史地理做了一个全方位的描述和还原，在愚园路上渐渐显影出一个中国近现代史的缩影。万物之生，皆秉缘起，在风云变幻的时代变迁和巨大的社会变革面前，个体的生命是渺小和孤单，然而正是这些个体的鲜活存在，才让一个城市的元气不断地延续下去。我把碎片化的时间都花在这个构成上面，就买了一本书，可能看完一本书里面只有一小段甚至一句话是跟愚园路有关联的，是那我就把它就取出来，对吧？构成出来。但是我觉得也很有意思，因为愚园路本身就是研究史学家相对比较忽略的一条路，就是因为他们忽略，我研究才有意义。有点田野调查的感觉。这里是长宁区房管局档案信息中心，在这里保存着自清朝咸丰以来愚园路乃至长宁区其他道路两旁房屋的田契和建筑图纸。从前的普通档案，现在已经成为珍贵的文献。那愚园路的那个头628这我家，我就这个14号。过去说有一部分做过印度领事馆，但是就没有确切的东西。还在。这个就是你刚才说的那个洋房。对。到印度领事馆。至少推出到33年前。愚园路1950年的测绘地图，在封存了50年之后，将进行第一次完整的拼接。即将展现在众人面前的，是60年前愚园路上的建筑全貌。而对于徐锦江而言，这是他童年生活的一次完整的重现。我小时候的记忆都在这里，然后那个就沿着这个路，就走到
赵凤村，赵凤村我那个小学就在赵凤村的第一条支路。乡愁啊 ，nostalgia 是有它的积极的意义的，带有一种伤感，带有一点怀旧，也要想起自己的过去，其实它是有相当的积极意义，它可以让我们看清生活。每个人都沉到自己的底层，最底层来写，至少你能真实的反映出自己的情感，是吧？然后呢，这个是建立一个自己的理解。有好多这种时刻是让我非常感动的。有的时候有一些老太太提了一篮子的蔬菜，她来买了一本书，然后她坐在门口的阳光下看瓦尔登湖。还有一次是有一对年轻夫妇，他们是星期六早上，我们是10点钟开门嘛，我来开的门，他们那个时候跟我说他们俩9点钟在这里，因为他们两个每天从愚园路开车就出去上班了，每天都路过这个店，但是他们没有办法在平时有时间来看，所以他们就在星期六早上9点钟来等，他们就说我们就是想有人要在愚园路开书店，我们就要支持他。他们两个进来就买了几十本书，然后就说特别开心，就很喜欢这些书嘛，然后就说以后有时间一定要经常来。那个时候给我的感受，就是我觉得这个你做的所有的东西都值了，就是这样子。然后这是这条路上的居民给到我的非常非常切身的感受。我常常觉得愚园路是我心目中这个上海的样子啊，老的梧桐树，老的房子，老的居民，然后所有的人对于文化和艺术，他们就是我们都是所有的人，我们都是普通的人，我们每个人做着普通的工作，但是我们因为在上海，确实是因为在上海，我们对文化艺术的热爱程度，他们有一种非常强烈的热爱，和感知的能力，所以我觉得我是非常热爱上海和愚园路的。大概就是这样子，讲得真好，讲得真好，这真的是感受，此处应该有掌声，没有，这自己的真情，真的感受，真的。飞翔在愚园路的上空，你会发现，所谓愚园路，只是众多建筑所簇拥的一条蜿蜒的绿荫。如果再往高处，在密密麻麻的上海街道里，我们很难会注意到它的存在。尽管它已经成为上海64条永不拓宽的马路之一，但是愚园路永远不会彰显自己的特殊。100年来，它和上海的其他马路一样，保存着这座城市的记忆。在愚园路上，有人在街头漫步欣赏，有人在阅读建筑艺术，有人在记载道路的历史，有人在书写它的未来。人们用自己的方式将愚园路刻入内心，融入生命的呼吸之中。在这呼吸之中，我们似乎听到了一个城市的脉动。道路被人们所规定，也被人们所书写，但是无论如何书写，正如愚园路的线条所显示的那样，它都是一个并非笔直却坦坦荡荡的一。一就是我们的道路，朴素而蕴藏生机，借着它，我们走向未来。